林河守护队，同学们感到身体不舒服，为了这些小同学们，林河守卫队为他们定制美味的营养粥吧。头好痛啊，老师怎么还不来呀？选中我了。好的，那我现在立刻出发。走，那就一定要用健康的食材了。健康的食材啊，蔬菜，我要赶快去农田里摘一些新鲜的蔬菜了。走。要熬粥的话，需要一些胡萝卜。还需要一些大葱调香。最后还需要洋葱。准备就完成了。现在材料全都准备完成，那就赶快开始做菜吧。去厨房。首先，为了营养，我们要做牛肉、蔬菜、鸡蛋粥。当然要做好吃的，同学们才会喜欢哦。那先准备好牛肉，切丁。接下来就开始熬粥吧。小朋友们要注意安全哦，一定要在爸爸妈妈的陪同下学习煮饭，不能独自操作哦。然后再把蔬菜都切丁。把肉、蔬菜还有鸡蛋一起炒一下，就会更香哦。现在就快要完成了，打开电饭煲，哇，白粥已经基本煮好了。再用电饭煲焖煮一会儿，哦，都煮好了，我们去看看吧。好像有点淡，蔬菜、牛肉、大米、鸡蛋，都放了呀。啊，忘记放盐了。对身体不好哦，少放一点吧。就是这个味儿，国王陛下，我全都完成了。快把你做的粥分给生病的同学吧。遵命。哇，真好吃！你们喜欢就好了。叮叮叮，国王陛下，那今天的任务成功了吗？呜呼，任务完成，离回家又近了一步。